星期六早晨7:15，我们出发了。很久没有去落基山徒步了，这次已经有几个月了，还是非常期待的。今天我们将去亚马纳斯卡山徒步 ，Mountain Yamanaska。这座山是由卡尔加里进入落基山脉时最醒目的山峰之一。它伫立在草原与落基山交界处，海拔2240米。这座山，它东侧是壮观的垂直岩壁。今天的天气不稳定，这时候还下着小雨，希望登山的时候不要下太大。The sky is gray, but echoes of you still remain. The scent of love that used to stay now drifts like smoke across the pane. I've learned to breathe where you once were, to find my peace inside the blur, and walk through nights without your name. After the rain, I start again with fragile hope and softer hands. The scars you left have turned to light. They guide me through the endless night. I lost your love but found my soul in every tear that made me whole. The pain has washed, but still I see there's beauty left in what used to be. 这里向右边看去，第一座山就是亚马纳斯卡。But time has taught my heart to mend, to love the pain that never ends. The wind still whispers what we knew, but I've stopped chasing after you. The dawn feels warm without your flame. Washed. 亚马纳斯卡山每年的春天和秋天都是必去的地方。春天嫩绿的树林，秋天金黄的树叶，都是美不可言的。But still I see there's beauty left in what used to be. 徒步开始了。这里应该是刚下过雨，空气清新，树木翠绿。
这片白桦林格外的翠绿。白桦树的特别之处就在于，它长着无数只眼睛，无数只眼睛的树林，像藏着无数的精灵一样的。这里看见有很多倒伏的树，不知道什么原因，看起来都很健康啊，是不是风太大了？现在这些树木叶子长出来以后，显得非常的茂密。前两天有人说，在这里看见有雄鸡。现在路德的温度是8度。春花盛开。雨后的白桦林虽然没有阳光照射下那么绚丽，但是那种深沉的绿反而更加有一种特别的韵味。其实我特别喜欢有小雨的天气来登山，那比在太阳直射下行走体感要好得多。今天是阴天，前两天呢温度比较高，28度、29度，感觉已经非常炎热。今天比较凉爽，目前的温度是8、9度吧。这江从这边走，然后从这个山岭上一直走到这个位置，有个缺口。纳斯卡这座山呢，我们现在走在侧面，它的正面的这边全是90度的悬崖，所以山势显得非常险峻。后面这边稍显平缓，所以每次登山我们都是从后面一直登顶的。山顶被迷雾笼罩，这地方已经看不见了。来到这个位置，有一个景点，一个观景点，去看一看。
走到这块岩石突出的地方，拍照一下，风景真是绝美啊！在这万绿丛中，有一个湖很特别，也不知道它是自然形成的还是人工。这是一颗心形湖。一要手艺巧，二要家私妙噻。到达豁口。现在我们来到豁口，雅马纳斯卡的东侧。这地方有一个豁口，要爬上去，然后到达山后。山顶现在都已经被浓雾锁住了。雨后的雅马纳斯卡山，云雾缭绕。现在我们往豁口走。豁口就是这里，想从这个豁口爬过去。好了，我先爬上来了。好了，穿过了豁口。穿过了豁口，我们就来到山后了。山后也是很险的。我们就从这里，今天目的地就是那边有一个观景点，如果登顶要从这边一直走过去，还有很远，非常险。今天我们不去那边登顶了，我们已经有3次登顶的经验了。这片郁郁葱葱的草甸子非常漂亮。
就像被刀劈开的天门。今天我们的目的地将是这里。很快就到我们今天的终点了，就是这个沙岛。好了，到了我们今天的终点。哇，太美了！看这里非常陡峭，都是90度的，这个松树底下都是90度。站在上面，风一吹，人腿都发软了。亚马纳斯克山，太美了。本来这个地方风光无限的，现在待一会儿这个地方风很大，很冷啊，冻手都。就这样吧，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刚才的风口风太大了，再往下走一点，好很多呀。一会儿我们找一个风小的地方休息一下，那上面风口风太大了。看一看后山，后山的风景。稍微往下一点，风小多了，人就感觉舒服了不少。把今天能穿的衣服都穿上了，能穿的衣服今天都穿上了，就这么多了。
这个地方是片落石区，其实还是蛮危险的。好了，下来了。好了，回到这个坡口指示点休息。这里有2块大石头，非常棒的。这里是后面的登山者穿过豁口。这是徒步的回程路。这座山仔细看还挺有味道的，来看，来仔细看一下哈，看看这山体。这里是熟悉的耗子环，到处都是。这里有一只野鸡，跟在路上。一只肥肥的野鸡飞到树上，它应该在附近有猪窝。选择这个时间来上亚马纳斯卡，实际上就是想来看它翠绿欲滴的山林。就是这片山林非常美，春天非常绿，秋天呢金黄一片。白桦林像油画一样。
再见。